天赋，别如逆水行舟，你乃万年不遇的奇才，不要浪费了自己的天赋。仙人劫，谁？竟然渡过了仙人之境，难道是我不成？ 我什么时候变得这么强了？师傅，等一下，我先渡个劫。秦羽，这是仙人劫，连老夫都要九死一生，一旦被劈到，神行俱灭，永世不得轮回。你还舍不得丢掉你那个破手臂啊？仙，你枪，就拿你补上吧。 打完收工，说什么？兄弟们，不好意思啊，刚渡了劫，我没挂机，别举报啊。 仙人劫一剑破之，这龙虎宗恐怕要再赴往日荣光了。若能得老天师相助，我聚宝阁必定独步天下。楚王府已积压已久，大夏江山需要变数，你凭什么认为你抢得过我？你除了一个大夏长公主的名头，你还有什么？大夏的家底都快被楚王府掏空了吧？我还可许大夏国师之位，也可许驸马之位。你还真是，听说老天师如今已是古稀之年，为了大夏。 力不容辞，那就各凭本事吧。敌军还有5秒到达战场，请做好准备。五经十三章你都研究透了，还没下山，便已完成惊世之举？是啊，不然你以为你这破大殿谁出钱修缮？为什么你已经渡了仙人劫，还没有飞升？ 哦，原来如此啊！你现在距离飞升只差凡劫，仙劫已渡，凡劫已起，你现在需要入世去渡劫。没兴趣。你是我龙虎宗乃整个大夏千年来唯一一个有机会成仙的人，你那又怎么样？谁知道天上有没有 WiFi？ 不知道，你不如把我杀了吗？ 好，WiFi 是吧？就是你 WiFi。老东西，你修为就为了收录游戏，你丧不丧的吗？ 臭小子，你不渡凡劫，天道反噬，你活不过一周。你到时候你就抱着你的那个手机灰飞烟灭吧。你说真的啊？天庭四九遁奇，哎，这挂心的显示这一就在苍兰圣女安澜的身上。安澜，哎呀，就是那个给你从小定娃娃亲的那个安澜。 只要他对你动了真情，你们俩的命运就会相连，这一也就自然渡到了你的身上。不是吧？我怎么听着这么玄乎呢？我泡妞才能活命？如果一周以内你得不到他从内心死心塌地的认可，你就等死吧！你开什么玩笑？一周怎么做？那是你自己的事儿。哦，对了。 奉劝你一句：如今你已经是红尘仙，一言一行接受的天道的厄运。在你没有成功渡过凡劫之前，不可动用修为去杀人，更不可以此为恶，否则天降神罚，你只会死得更快。你别再瞒我了。 大夏长公主云良玉，
聚宝阁阁主叶晚舟，圣金财团张巧儿，攻克老天师，突破仙劫，成仙在即。你们来晚了。不愧是仙人，原来早就算到我们会前来。梁玉愿许大夏国师之位，恳请老天师出山对抗楚王。聚宝阁愿凭老天师驱使，承宝物三千，请老天师为聚宝阁供奉。圣金财团又为老天师鞍前马后，赠百亿资产，请老天师出山。不必多说，老夫现在不能出山，但是可以给你们一场造化。老天师请吩咐。放出消息，老夫衣钵的唯一继承人秦羽会与荆州安家安澜联姻。您说的是苍兰圣女安澜？正是。老天师，若是原先的安澜，天命圣女姿色无双，但自从她修炼出了岔子，功力尽失，容貌已毁，根本配不上此等殊荣。这怎么事？娶她的又不是我，我慌什么？这多说无益，接下来你们可以自行择机入局，机会我可是给你们了。这择机而入到底是怎么择？诸位，感谢大家前来参加小女祝福宴。安家主，虽说秦小天是与安澜青梅竹马，可如今老天是已越过仙界，二人身份更是天差地别。这安澜已经成为荆州孝女，你该不会觉得你们的婚约还能继续吗？依我看呐，还是别折腾了。天师之徒乃人中龙凤，又岂会娶一只掉毛走地鸡？诸位，若是大家带着诚意来恭贺小女新婚，我安家自然欢迎。若只有恶语重伤，请自行离开。叫我们来，就是楚王的寿地。当初你们拒绝世子丑陋的求婚，就应该想到会有今天这个下场的。那个时候，安澜还是苍兰宗的孙子，楚王也是虚与委蛇啊。有些三代，他废人一个，你觉得他好？活的废物！没错。我们苍兰宗也希望能尽快抹除这个污点，我劝你们还是别抱幻想了。这天师之徒要娶，也只会娶我这个真正的圣女，你们又何必在这自取其辱呢？你赶紧把安澜那个好好叫出来，当着我们众人的面子踩，也算是死得光彩呀、啊！凭你也想逼我自裁？我以为是谁呢？事到如今还在装高冷呢？你以为你还是苍兰宗的圣女吗？安家曾经何等辉煌呀！安澜更是高居苍兰宗圣女之位，风头无两啊！在座的诸位，哎，你们说话，遵旨。搞对象，你们的鼻息。可是现在呢？现在还想通过天师弟子重新站到我们头上来吗？那个曾经冠绝天下的大夏第一美人，怎么现在连用真面目示人都不敢了吗？二，莫少龙，你。
莫少龙，我安家从未留着，当初对你们莫家也不差，你为什么咄咄逼人？我今天来办两件事，第一，要你们安家归还我莫家的五行珠。五行珠还你，但是我希望立刻离开。 小姐，这就是第二件事，替世子们取你的命。莫少龙，你敢对兰儿动手，你就不怕情绪愧罪吗？ 忘了告诉你了，师姐，我们苍兰宗已经将请帖送去了龙虎宗，请小天师要许的只会是我这个现任圣女，而不是你这个一无是处的废物。来，耐心不断啊！你要么现在自裁，要么……哎，我就先从你爸开始，让他们一个一个都死在你面前。莫少龙。 早听闻秦小天师风神如玉，英俊潇洒，今日一见，果然名不虚传呐！参见小天师。他就是秦。见过秦小天师。秦小天师果然有仙人之姿啊！秦小天师，我王家愿拜您为供奉，与家主并肩。哼，王家是个什么东西？ 我墨家愿奉小天师为我们墨家的荣誉长老，与我墨少龙同等啊！墨家这么大的手笔，这安家出世后，荆州恐怕只有那近几年异军突起的荆州四族才能与墨家相比。别忘了，苍兰宗的圣女就在这儿。不愧为龙虎宗传人。 一下山就得到了所有人想要的一切，没错，就该是这样的人才能成为和柳潇潇的男人。你应该体会到当初你被众星捧月时我的感受了吧？安澜，现在我就要夺走你拥有的一切。小姐，该来的总会来的。 秦小天师，不如即刻就和我前往苍兰宗成婚如何？功力之事，竟还有天命之人才有的幸运附体，老东西说的没错。要怎么入手？你想干什么？ 你的脸，<笑>我就说秦小天师就算退婚的。安澜，如今你容貌、进会、功力尽失，根本就配不上小天师的身份。你说他会想干什么？今天安家毙命，我说的。谁要是敢传出去一句谣言，就是和我家过不去。对。 安家安澜，巧信龙虎宗小天师，墨家公子怒而出手，覆灭安家。怎么样？好，就这么办。家父早与老天师神交已久，我这就前来将您接入府上。你这个蠢货，你还愣着干嘛？死磕不赴死，难道还等着小天师亲自动手？你是想毁掉他的大好前程吗？我。 秦小天师，您若想退婚，我们即刻答应，但求您放我安家一条生路。没有什么资格讲条件的，没想到居然能撑过一仗，这一次必死无疑。秦小天师。
你要杀他，誓死要杀，他就必须得死。哎，你放心，就是个破落家族，灭了就灭了，没有人会说闲话的。我答应。 他都要断我生路了，我出个手，你反而给我黄牌警告？秦宇，你这是为什么？秦宇，你在干什么？当着我的面向我未婚妻动手，你想根本就没有把我放在眼里。关，秦宇，今夜我给你个机会，让你解释。 你是个什么东西，敢配上我跟你解释？秦宇，快放开他！这个女人就是个灾星，谁惹上她都会闯大祸了，你还不明白吗？墨家可是楚王府的附庸，楚家是一子并肩王，你动了她，相当于得罪了世子，得罪了楚王爷。到时候恐怕是老天师来也保不住你呀！我秦宇修道20年。 无时无刻都在逆天而行，从不信命。如果他是灾星，我来到这里就该让他逆天改命。从今天开始，没人再能欺辱安澜。王爷，哼，耶稣来了也不行。爷爷，我说的。 齐云关注，这事就成了。秦宇，谢谢。哎，多大点事儿啊！一家人不说两家话，而且应该是我先。继续啊，怎么停下来了？继续什么？ 不，秦宇，我明白你的心意，但是你还是走吧。你是老天上在爱徒，你不可能不知道楚王府的能量。我安澜不需要任何人同情，也不需要任何人帮助。就算今日身死，我自己认。瞎想什么呀？什么楚王府？意思，我娶你还要经过他们同意？秦宇，你可想清楚了，这可是楚世子看上的女人。 他看上谁，跟我有什么关系？天爷，天不明白吗？俺俩注定是楚世子的锦鸾，就算他抚养，别人也不能染指。你是在冒犯世子。 秦宇，现在的安家不过就是个破落家族，世子世活根本没人在意，但你要为了这个得罪楚王府，实属是不值得呀！退婚吧，我同意。你是逍遥仙，而我只是个采花脸，哼，算你识相。退婚？不，我不仅要娶你。 还要天下人知道，只要有我在，别人一个指头碰不得你。我就不理解了，明明有光辉的未来，为什么偏偏要选个得罪人的活法？这就是修道修傻了，拎不清。
那老天师可不是天下无敌的。完了，若是逼得楚王府出手，龙虎宗必灭呀！小姐，这怎么办啊？姑爷好像铁了心要娶你。既然秦小天师想继续婚约，我们没有理由拒绝。反正之前也是死了一条。兰儿，秦宇，现在的安澜要相貌没相貌，要实力没实力。你娶个这样的货色，除了把你拉下水以外，还能有什么好处？我就是来趟这趟浑水的，而且师父的指令，我也从未违过。我也不算穷、富、没、丑。我的女人，我自会扶她直上青云。安澜，你何德何能，竟能让秦宇如此看重？小姐，是我误解他了。看来，秦宇当真公子世无双啊！嗷嗷嗷！同一个公子世无双，双小天师，可是你要没命去了。你李梅，你不要，你偏偏要倒反天罡。好，今天我就替楚王解决你们这对狗男女。爸，恩家有变，速来。总督大人要来。总督可是统管荆州一府的战士啊，会有强行镇压吧？莫少龙的父亲是楚王府的直系，他要是答应来，很有可能是楚王府的默许，事情会闹大的。你快走！今天谁来都不管用，我就不信这锅我还结不了了。师傅，红雨，这就是你说的反省，不解决的什么楚王府？安澜就不会来气，也就没法渡劫。好，好，好，好一个环环相扣！楚王府，这天下也是时候迎来一场巨变了、啊。那就来吧，无论是谁，我秦宇都接着。不管用，我若尊老天师，叫你一声小天师。我说不尊，你就是个会点武的混账玩意儿，能打很了不起吗？楚王手底下的高手多如牛毛，根本就还不知道自己惹到的是什么样的庞然大物。秦宇，你再执迷不悟，整个天下都会因为楚王府站在你的对立面的。走吧，秦宇。我很感谢你在危莫之时给予帮助，若我有机会重回巅峰，必许你一生一世。但现在走，现在走不了了。总督到。爸。爸，你的脸，我已经劝过了，你脸不要脸。总督，这只是一场闹剧，这婚我们安家不结了。谁说的？秦宇，秦小天师，不如给我个面子，就此离去如何？我认识你，为什么要给你面子？你个白痴，我爸荆州总督都不认识。你还要与天下为敌？小天师，你出入尘世可能不谙世事，这安家之你牵扯过大，我劝你还是把这个婚退了，别坏了规矩，再把自己拉进去。我就娶个老婆，怎么就坏规矩了？你们，哎，你管的也太宽了吧？我是为你好，这个女人你娶不得，在大夏。
真正决定地位的是权势，是财富。你若觉得仰仗老天师就可以横行无忌，那你就大错特错了。你的意思是，有权有势就可以为所欲为？或许你觉得不公平，但这个世道就是如此。别说老天师没有修成真仙，就算成了，也要守我大夏的禁令。哎，不，我呢，原本是想跟你讲讲道理，今天不用讲道理，早说呀，是不是？我呢，认识几个网友，论权势，还是可以拉出来六个亿的。网友？网友？进去呀，进去！你练功没练脑子吧？果然是仰仗老天师的白痴！我再跟你说一遍，我爸，荆州总督。楚王一人之下，跟我比权势，你王有什么档次？哎，这哪来着？凤起路168号。但如果是圈里人，应该知道我们安家的呀。听到了吧？再过来一趟，再稍等几分钟。敢不信我？秦小天师，方便问一下，您那位网友是谁？连安家在哪都不知道的，能是什么大人物？秦小天师，你糊涂啊！哎呀，看来这位秦小天师他完全不知道荆州的势力范围划分呢。秦宇，楚王以下主一文一武统领大夏，而在荆州，莫总督则是与王、宋、张、沈四大家族相互为犄角，在我没有算功之前，可加大面一头。可现在，莫总督得到了楚王的支持，没有任何人敢忤逆啊！嗨，小事儿，我在山上的时候扶持过几个势力。扶持？是不是得跟楚王相比？这四大家族要不是有高人暗中指点，我莫家早已独步荆州。您找来什么人？天方夜谭呐、啊，顾潇潇。苍兰宗的意思。既然他执意要取这个惩罚怪，我苍兰宗又何必自请身份？不过我得不到，安排休息的功劳，我苍兰宗未必就怕他能走。老天师，既然你执迷不悟，那我就不和你废话了。来人，今日我灭了安家，也请秦小天师赴死。都说了让你们等几分钟，那就等不了呢。你们等不了一点儿，敢伤老子，马上就让你们死死死死死！你可知这几位都是何等的修为？进阶是宗师境，且论权势，本总督在荆州也无人可比。无论你那个所谓的网友是谁，也改变不了结局。这就是宗师的实力吗？恐怖如色，天堂有路你不走，偏偏树敌万千。不过是仰仗老天师的名头，真把自己当根葱了。今天我就让你知道什么叫人外有人。小子，别怪我们以大欺小啊。小心。干什么？秦宇，这一切都是因我而起，跟你没有关系，我不想连累你。你说你，咱俩都绑在一起了，悠着呢，我还没出什么。宗师境，跟我全盛时期只差一个境界，而且这是自尊，你怎么可？内伤痊愈了，你。老东西，是你们先出手，那就别怪我不客气。宗师，龙虎宗李寻欢在不在？龙虎宗李寻欢在不在？
沈清秋，沈家旺小姐怎么会突然来这？她都喊了什么？好像是叫什么卢普宗寻婚，冷艳沉溺。大哥，真的是你？沈清秋是你的网友？嗯，我不认识什么沈清秋，我只认识那个冷艳沉溺飞。大哥。我就是冷艳陈逸飞啊，感谢大哥带我上分儿。这上分儿，真是打游戏意思。打游戏能让荆州四族之一的沈家大小姐这么卑微？哎，别笑了别笑了，快起来，姿势不好看。大哥，我刚才听您说有人要跟您比权势，还放话说整个荆州没人比得上他们。哟，伙伴是谁呢？原来是莫小虫啊。青秋，雷小姐，你贵为大小姐，区区一个网友，何至于让你如此卑微？沈青秋，你到底知不知道我们今天来这儿是谁的手？谁啊？楚王府的世子楚幽。世子点名要安澜死，其语却百般阻。沈小姐，你该不会想让沈家也搅进这件破事儿？大哥，你这刚下山就直接硬刚大夏最强势力，是不是有点太草率？我就来结婚的，他们非要拿着。这婚咱非结不可吗？非结不可。沈清秋，你现在离开沈家还是沈家，你若是执迷不悟，等楚王出关，我就让荆州再无沈家。哦，好大的口气，我们荆州四族原出同门，同仇敌忾，动一个沈家就等同于同四族同时宣战。那又如何？你再执迷不悟，我为什么不能将你们尽数覆灭？牛逼都让你给吹完了，问问你爹敢这么说话吗？先前传闻四大家族这些年突然从名不见经传的小家族一跃成为荆州四族，背后是有高人暗中相助。沈小姐如此强硬，想必这并不是谣言。当然，竟然是真的，那名高人当真存在。荆州四族代表着商、医、玄才四道，而沈家又是商界领袖。如果说四族都是出自一人之手，那此人当得上隐仙之名。若真能得到这位隐仙的帮助，或许能接我安家之位。如果是那位亲自出面，我楚王府一定会以最高的规格接待，享一人之下，万人之上。你确定？当然，我敢断言。就算是世子，也一定会对隐仙恭敬一家。那你儿子得罪了他，该如何处置啊？哼，你有跟你一样蠢呢、啊？不得罪这种人物，如果真有这种情况，我当众自裁。那你就自裁吧。什么意思？那我大哥就是你说的那位隐仙。什么什么？暗中扶持荆州四族的就是天啸天师啊？还叫小天师？这毒手段可称仙师啊，而且还如此，也就是潜力无限呐。秦宇，沈清秋说的是真的吗？啊，我不是说过吗，我在山上的时候不是过几个小四族。姑爷，这可是荆州四族，合起来都算顶级势力。就算当年的安家也是与其同级，您管这叫小势力？看来这是天佑安家呀！哎，没那么夸张，那是师傅教给我的毕业设计，最终还靠他们自己努力。大哥，您实在是过谦了。不可能，绝对不可能！怎么，你想赖账？现在又不想死了？沈清秋，你为了你这个所谓的大哥，可真是什么话都敢说啊！什么意思？
四大家族所代表的商医玄才四道，每一道都不是靠天赋就能练到极致的。他秦羽才多大年纪？二十。你就是从娘胎里开始练，也练不明白一道啊！何况全部都是魁首。沈清秋，你不是把大家当傻子耍吧？莫少说的也有道理，一个人做到了一个家族穷极几代都难做到的事情，确实匪夷所思。是，而且还是四阶。要不是老天师是他师傅，我还真不敢相信。嗯，楚王府能有当今势力，也是三百多年几代人的积累。若说一个人的能力能让四个微末家族奋起直追，当真天方夜谭。听到了吗？莫不是你要说你自己博古通今，是个活了几百岁的老妖怪？难道？这不是有三才吗？师父跟我说过，龙骨宗有五经十三章，其中五经确实和荆州四族的发展方向一致，但三十年前的老天师也就研究出了易经三卷，那你们呢？那些我三年前都研究到。看来秦羽真的不是那位隐仙。老爷为什么这么说？传言老天师剑斩天劫，修为很可能已经通天彻底。如果不是这样，这些应声虫怎么可能对秦羽这么恭敬呢？那这跟姑爷是不是荆州四族的背后大能有什么关系啊？你个蠢货，连即将飞仙的老天师都做不到的事儿。他秦羽不过二十出头，你相信他是那位大能，倒不如相信他是剑斩天劫的那个人吧。你说的那个是天兵，的确是我做的。说他胖，他还喘上了。大哥，是不是吹得有点狠了？我说的可都是实话。哼，你要是有这个本事，在场的人全他妈被你骗死了，还用在这儿打嘴炮啊？我确实是这么想的，不过很可惜，我此次下山渡劫，这劫外的一举一动都会产生因果，我也不想增加难度。你实在是想试一试的话，我也可以出手。那我们倒要领略一番秦小天师神威。这四位乃是楚王府九老七四，一身修为早就步入了大宗师境界，不如让他们领教一番。换一批。什么？印堂发黑，神功煞邪，今日必死，我没必要多此一举。开什么玩笑？这可是大宗师，他们是楚王府的人，谁敢动他们？谁能杀他们？我到目前呢，从来没有算错一卦。我说他们死，他们今天就活不了。我不用亲手杀了你，你们几个伤了我的未婚妻，我就要亲手讨个公道。刚刚你们用哪只手伤了安龙？自己废。你若真有这个本事，自己来打，我们墨家没有二话。好啊。秦羽，我没事儿。这四个长老动不得，如果事情闹大了，传到楚王府那边，可就没办法收拾了。他们就得收拾，不拾到拾到他们，这婚就没法结了。我会死的。
安澜这不也没事吗？这名几位长老也没下死手啊，适可而止吧。是啊，秦小天师，继续追究，实属不智了。几位长老也是好心，想让您脱离安家这个无底洞啊。伤势我治好了，没下死手就过来。伙伴。 只要你们四辈双手，我再给你们治好。今天的事就到此为止。笑话，几位长老什么境界？他们要是全力出手，这安澜早就经脉痉挛，神仙难救了。你还在这儿一会儿算命，一会儿疗伤，妄言医治，你在你那个。 世外高人的人生出不来了吧？是不是？试一试你们不就知道了？我数三个数，要么你们自费一只，要么两只都要。秦小天师，我看佛面看生面，老天师修为通天，我们自然不会伤你，但是我们都是出王府的人，你若一意孤行。 为了这个安澜，你丹征要让龙虎宗和楚王府为敌吗？楚王府要为了你们与龙虎宗为敌，我们京都四族不介意介入。不用，一起跳，搞快点儿，我今天要结婚。<笑> 站住！站住！你们干什么呢？我与秦小天师为敌，恕罪！秦小天师恕罪！算你识相，无论是楚王还是老天师，不是我们这些底层人物能惹得起的。 九天，若是仗势欺人，我们今日不敌，将之杀我。就但是给个礼，但是今日之事，我们一定会向楚王宗室禀报。我们走。等等，还有什么事？既然你们这么懂事，劝你一句：今晚亥时以后，千万不要出门，否则。 心腹吧，虚张声势。住！宋长老，宋惊天，宋惊天！哎，打又打不过，一个个嘴巴巴的，能不能像个男人一样爽快点？仰仗老天师的威严，这么羞辱这些老儿宗师，他这次真是把楚王府得罪透了。这个婚的事儿，为何这么不知变？ 为了一个废物安家，把冉冉升起的自家宗门送入死路，真不敢。小姐，这合适吗？拿我手里走。沈清秋，且不说秦羽是不是对你们沈家有再造之恩，就算是，是是是。 你就放任你的朋友冒着灭门的风险，娶这么一个丑八怪，那只要一天不退婚，他就要一天如履薄冰。你们荆州四族能护得了他一时，亦可能护得了他一辈子吗？哎呀，大哥，这不是我说，三条腿的蛤蟆不好找，两条腿的女人到处都是，何必吊死在一棵树上呢？再不济。 我也可以，你再教我几下。不敢不敢。你们要是来祝贺的，欢迎。其他人可以滚。这个，哎，我不同意。啊？什么？你不同意？ 人家郎才女貌，天生一对，轮得到你这小丫头来反对？你不是自己人吗？秦宇，
我家小姐再不济，曾经也是天资卓绝，姿色无双，你配不上。你在说什么？我是这么教你的，我是让你羞辱他，没让你羞辱我呀。天资卓绝，姿色无双，你家小姐身上现在还有这些标签吗？我大哥是什么人？龙虎宗大弟子，只要他愿意，立刻就能成为我沈家的女婿。知不知道你在说什么？一杯，别骂人啊。是，大哥。啊，还有秦云，你一下山就树敌无数，难道想让我们小姐身处险地吗？而且你口口声声说要娶我们家小姐，难道连彩礼都没有准备吗？今天要不是我大哥在，你们安家早就没了。我大哥是因为你们得罪的楚王府，你们怎么能说出这种话来？还彩礼，送你个花圈算了。要想娶我们家小姐也可以，那就是帮我们家小姐容貌恢复如初。家小姐嫁给你又何妨？是吧，小姐？全大夏都知道，安兰受的是道伤，这辈子都不可能恢复容貌。不想嫁就算了，这么刁难人有意思吗？你的破脸要真能治好，那真是神仙手段啊。不过啊，可惜就算是楚王大人来了，也未必能做到吧。那又怎样？这就是我们的条件，如果做不到，我们家小姐不嫁。大哥，这气咱甭受了，走，他不嫁，老娘嫁。小天师，这安家这么不识抬举，您确定还要保他们？不如一走了之，该是您的还是您？金月，你若现在离开，我可以替你向楚王求情，放一条生路。嗯，小姐，感觉好对不起顾爷，事情并没有脱离我想要的结果，他以后会明白的，只是。我可能看不到，这是我保护你的唯一办法。秦宇，你走吧，迎接你的将会是一路坦途。秦小天师，那您就请回吧。小天师，既然安家都已经放弃，你又何必跟他们纠缠？这门一出，便是海阔天空了。放弃一个安澜，得到的可是楚王府的支持。这为何要做这种吃力不讨好的事情呢？更何况安兰的样貌根本不可能恢复。没事，我能治。什么？多大点事儿，把气氛搞得这么紧张？把它吃下去，立马就见效。雨，看来你还是没把大家的话当回事。没想到啊，老天师的徒弟竟然是一个哗众取宠之人。你认真的？当然了。怎么，把我下毒啊？你若想杀我，甚至不需要自己动手，我没有理由怀疑你。既然你不死心，感觉怎么样，小姐？都什么感觉呀、啊？你真当这是仙丹吗？真当它是隐仙吗？这真能治好，别说我，恐怕连楚王府都会八抬大轿请为贡品。这种手段和神仙有什么区别？一个废物，一个白痴。再骂一句试试。说的不对吗？他不是说他是隐仙吗？正好这药又是管用，我大度自裁。他要是治不好，你骗子的名可就坐实了。大哥，安澜的事已经传遍整个大夏，第一美人的名头足够让所有人蜂拥而至，根本不缺乏能人异士。可是，一年过去了，安澜还是这副模样。您刚下山，真的没必要为了他搞得声名狼藉啊！安澜当初容貌这个世子第一时间送去天下保护，还是没能治好的。据说因此大发雷霆，彻底绝望之后，
才要覆灭安家。楚王府这么大能量都做不到的事，就你，笑话！大哥，这个等级的伤势得是传说中的灵丹才能治疗，就算我们四大家族穷尽所有资源，也不可能找不到。说难听点儿，龙骨宗如果没有老天师，这是一个三流宗门，能拿得出像样的灵丹吗？这怎么可能？大火霜竟然在修复，看来不过是寻常丹药，秦小天师也只是找个台阶下。唉，秦小天师，感谢你赐的丹药，我们安家就不留你了。大哥，走吧。别急，看时间，差不多。是吗？哎，不是信不过你啊，只不过我们大家都想开开眼界嘛。是不是啊？给我杀了！没有用，没有用。怎么可能？虽然恢复修为没那么的容易，但恢复样貌，这难度根本不大呀。我自己的身体我知道，没有任何用。听到了吗？啊，真相大白，你小子就是仗着老天师名头招摇撞骗的。想想，脸上的黑气已经消失，为什么他要骗我？如果容貌恢复的事情传出去，你只会面临重重危机。再给我一点时间，等我伤势恢复重回巅峰时，就是我们称王之日。大哥，走吧。等等，谢谢你大爷。嗯，不客气。三天，如果三天后你依然要娶我，我安澜发誓，今生今世情独钟，生死共。安澜，请你要记得，山鸡又怎么能配凤凰呢？我劝你啊，还是别再有这种不切实际的想法了。这么羞辱人家，你还想他娶你？笑。你不配。好啊，我保安家三天。不需要你们这些人再来打扰，若是再不过，后果自负。三天，你老是扮的灵魂，人家身后那个，就连楚王也要依着。没确定前不要打，楚王闭关，一切先通知世子，等他定。走。真是，哼！以楚世子的绝世修为，如果他能亲自前来，我倒想看看这个秦宇还能不能像现在这么犯。既然秦宇不能是我的，你别想。小刀，让下人们收拾一下，都离开俺家吧。俺家要没了。老爷，我不走。不走，等着陪葬吧。夏冬，待会儿你给我护法，我要修炼。三天，秦玉，再等我三天。会不会开车？前面又没车，你想发我就发嘛。大哥，我真是不明白了，他都那么羞辱你了，你为什么还要答应他呀？这世界上是没有女人的吗？你不明白，我算是得了一场什么病？这是死的病。啊？这就你给我说能治病的地方？就这样？是啊，
我没事，我身段我也上了，这地方明显就是夜店。大哥，你的病在这里最好治了。厂长，老板好。萝莉，玉姐，知性，俏皮，黑丝，白丝，大哥，你想哪种人？还请处世子决断。 我让你们过去是跟他们谈条件，事情，我们绝对不敢背叛您的指令。你是老六啊，事情，他说了算，我楚留说了不算是。你们别忘了，你们是谁的狗。楚少，四大家族出那要保下他，所以我们才打算在。对对对，事情，我们怕的不是袁青山那老家伙。 而是怕他们死到家就背后的那个大人。父亲闭关之前跟我说，成仙之机就在他们身上，确实应该交好。不过，我灭个安家，难道还会跟那位扯上关系？我让谁三更死，阎王也不肯四更收，即刻跟我敲安家。 儿，今天没事的吧？而且我感觉好像恢复了一些气感。只怕楚王府不会给你这个时间。都怪吧？之前太过张扬，拒绝了和楚王府的联姻，让世子记恨。然今日，断然也不会让陌上龙前来必死。我从来都没有怪过家族，我生成这样本就招人惦记，要不是实力傍身，沦为玩物也是必然的结局。我很庆幸。 我会容了，否则恐怕您清白都不保了。放心，现在不是好起来了吗？你是说秦羽？别想了，我看啊，他也不像是认真的。可他连我真实相貌都没有看过，就对我一诺千金。要不是我今天阻挠，恐怕今天的后事就成了吧。他的人品，我放心，爸。 你过来，大哥好眼光啊！这可是我们沈家的座上宾，照顾好了。看到没，这些都是你们的。哼哼，果然男人嘛，还是过不了女人关。只要腐蚀一次人形，大哥心墙就会击碎。届时又是本小姐入局的时候了。老板。 行了，其他人都出去吧。大哥，你这是在做什么？老板，你最近是不是总熬夜？大哥，这是夜场，他们不熬夜谁熬夜啊？您这是啥意思？咋还看起病来了？经期紊乱，痛经严重，夜不能寐。现在。 还疼着吧。你怎么知道？不不不，我不疼，我可以服侍你的。吃了我的药就会好些。唉，都挺不容易的，以后多注意身体。这是什么新玩法吗？老板，这可得加钱啊！让你吃你就吃。 真的不疼了，大哥，治疗痛经的药你都随身携带啊？药只是普通的药，但被我的内力浸染之后，可治百病。哦，原来如此。那走吧。
是这批没有您喜欢的吗？要不我再给您换一批？你是不是有哮喘？。小姐，夏冬，你觉得我会不会连累秦宇？夏冬不知道，但是姑爷看你的眼神跟您接触过的所有男人都不同。是吗？那是什么眼神？是娶不到您就想死的眼神。这种形容怪有意思，那我也非他不嫁。啊！家主，安兰，死到临头了，你想嫁谁呀？小神医，该我了吧？别插队。是是，小姐。吃完我的药，我欲开半夏、细辛、蜂胶、肉桂各三颗，一日一服。好的，神医，那个钱我能拿？拿，滚！我有病，别说了，闭嘴！大哥，你要实在不满意这些的话，你一句话，我立马让人举办全国选美大赛，随便让你选。怎么了，大哥？去安家，现在。你们对安家还真是忠心耿耿，这安家都要沉了，你们居然还不走。楚幽，如今我容貌尽毁，早已配不上你，你为何还要这赶尽杀绝？你当初拒绝安生，就应该想到会是今天的这种下场。楚幽，你让我做什么都可以，只要你放了他。好啊，这样吧。那我问他们几个简单的问题，如果他们答对了，我就放他。一加一等于几？说等于几？等于二。答错了。你们可能不太明白，我楚幽说谁谁就得死，我想让谁死谁就得死。下一个就你了。怎么了，大哥？出事了，快走。是你们，滚开！冬雨，本以为你时时我能逃过一劫，没想到你还真是跑来送死。出来吧！是楚王府的人。今日楚王府九大长老出奇事，更有众多顶尖武者在此，为的就是护命安家。既然你们来了，那这账就算算吧。宋青天，你是不是太不把我四大家族放在眼里了？四大家族，如今楚王突破，已经出国，你真以为那后面的那位会为了一个区区的龙虎宗弟子以我楚王府为敌吗？大哥，你还记得
我今天给你说过的话，今晚亥时以后，千万不要出门，否则性命。现在亥时已到，该送上路。 楚瑶，你要敢让他一根手指头，做鬼又放了。哼，你做人的都不如，做鬼又如何？说，为什么要把自己整成这副鬼样子？你明明是我最得意的玩具，天之娇女，为什么不经过我的允许，把自己变成这副人不人鬼不鬼的样子？ 放开小姐，你这个变态！这，你多管闲事啊！你信我，楚瑶，拒绝楚儿的任务，跟小女没有一点关系。何况，金啸天师，你小女有婚姻在先，你就不怕老天师怪罪吗？你不说，我都差点忘了。莫天成，属下在。人都到齐了。 四大长老众多武者已经包围此地，剩下天雷为王。安澜，再给你一次机会。现在给秦羽打电话，让他过来，我可以饶你们一生。休想！我给你一分钟的时间考虑。 兰儿，咱们安家没有苟且偷生之徒，一定不能连累齐啸天师。闭嘴！不然我第一个杀了你！兰儿，兰儿，爸，你别说了，我三师，要么你们先死，我再杀他；要么他死，他们两个能活。 哈哈，<笑>啊！秦啸天师，吴虎宗，<笑>他们错就错在不愿意做我楚王府的狗。在整个大夏，我绝不允许违背我意愿的人存在，包括你。 你选择自己的生活，对我来说只是种奢望。你们愿意为了我义无反顾，就让我用自己的生命换你们一世安宁。家里，放了他们。 哈哈哈哈哈！安澜，是你疯了，还是我疯了？你以为我会娶一个丑八怪？要说你还是以前大夏第一美女，我可能还会答应。现在，怎么，你是想吓死我吗？如果我的脸恢复了呢？ 秦羽，下辈子我愿意做你的女人。该送你上路了！哈哈哈哈哈！你是说现在就要取我们的性命吗？哈哈哈哈！这是初生牛犊不怕虎，什么话都敢说啊！ 秦羽，知不知道顶江武者是什么概念？一个人就可以单挑一个装备惊人的百人族。八哥，他们现在这么大的阵仗，只有一种可能，就是那个楚世子肯定在里面。现在可不是逞能的时候啊！哈哈哈哈，你倒是聪明。如今世子大人已突破我自大宗师境，除楚王之外，乃天下第一人。
秦宇，你知道这是什么概念？大风师，不够看。大范天师，现在就让你见识见识我们的实力。这就算是世子来，也得兵器锋芒。大哥，这回真是但求同年同月同日死了。放心。宋啊！不，老头，你知道侯晨仙的资金量？你什么时候过来的？到底是你是鬼？你要是再不死，我动手了！到底是干什么？一旦我动了杀意，就会引发天雷。什么？心是沟通天道，能修仙？就得师尊那位隐仙。我这天罚的杀戮，你是罪孽大小有。我靠！就算这威力不大，我能扛得住，你们也扛不住。如果我的脸恢复了呢？楚优是吧？想好怎么死了？楚优是吧？想好怎么死？秦宇，你快走，他们要杀了你。杀了。师父经常告诫，一山更有一山高，不要轻易去。自我下山来到此处为止，我还没有见过比我更高的山。没事吗？还说不出口。就差把老子天下第一写脑门上了。你就是秦宇。是我。有意思。这是废物。十年，整整十年，再没有人敢在我面前跟我这么嚣张。今天你信？放肆！秦宇，你知道你面前这位是谁吗？谁？好像是什么谁的儿子？哦，楚王吧。所以，你明知道我是楚王府圣子，却还是敢跟我这么嚣张的说话。嗯，有什么指教吗？哈哈哈哈！上一个敢跟我这么说话的。已经被我泡在我家收藏室的福尔马林里了。每天我只要一睡，我就能看到他那双惊恐的眼。这对于我来讲是一种享受。你很荣幸，下一个就是你了。我可不一样，你动了我的未婚妻，还敢想着泡？你是第一个，是最后一个。混账东西，秦宇，我看你是昏进去了。秦宇，楚游现在已经是大宗师级了，在场没有人是他的对手。你快走，我替你挡着。
沈秋秋，你跟大家走。好，齐宇，你很好，我要把你弄得十万端，然后踏平龙虎宗，将你龙虎封地一发百年，血流成河。 别慌，大哥很强的。强？可笑！大夏幅员千万里，尽是楚王拥堵。只要楚王想，那将只有楚王府一个声音。而外面，我早就派人布下了天罗地网，你们拿什么跟楚王府斗？拿什么跟世子斗？等今天人呢，把他关起来。 青衣，这次换我保护你，快走，我帮你挡住，没准能换你一时周全。走吧。还真是情深意重。不过不好意思，外面全都是我的人，今天你们谁也走不了。我想要看你在我面前看着对方千刀万剐，生与死的样子。 你确定？外面慌什么？说！宋秋天的，不行！哎呀，你瞧我的记性，我都忘记告诉你，外面那些人呐，早就被我大哥炸上天雷劈死。 福州，这个世界怎么会存在引动天雷的人？你当他是雷震子吗？啊！<笑>你不信，那你倒是把人叫进来呀！你到底怎么回事？毕竟是老天师实力超群，他们没来。最近老天师逢头极盛，到这种境界的人，终归是怕死的。 混账！龙虎宗算是什么东西？还跟我楚王府争辉，今夜过后，让宋惊天提着脑袋来见。是。看来是时候让大夏明白，谁才是真正的化石人了。 还要救徒子？说，外面那些人是你杀的？是又如何？不是又？那就看看。你在我手底下能撑几秒？秦宇，是我对不起你，你本不应该卷入这场生死之中的。一家人。 说什么两家话，更何况你是我的未婚妻，我护你，自然是理所应当。哎，对了，我有一个问题问你。什么？我现在还不能随便出手，我会引发天雷，击坏了你家房子，我会不会赔偿？ 我在了，怎么了，大哥？我骗他一次，那股气流下来，我可扛不住。<笑>秦宇，你还演上了哈，像模像样的。好了，秦宇，现在不是胡闹的时候。我是认真的，大哥，为咱俩碰一回。你，虽然我韩家，现在势弱，但我马家人一定拼命保你。夏冬，哥。 还真没想到，你还是个宗师呢，夏冬，是我对不起，夏冬从小在安家长大，早已经是安家的一份子，不惧一死。秦宇，你走吧，别浪费我们的心意，别让夏冬白死。大哥，要不先跑吧？没事，我还有别的办法。够了，秦宇，是我配不上你。
如果从一开始你就看到这样的我，你还会选择娶我吗？还会选择与楚王府为敌吗？你现在还有后悔的机会，我们会拼尽全力与楚游同归于尽，送你离开。安澜，我是真没想到你这么丑啊，大哥。 金宇，你晚上看到这张脸，都会做梦吧？金宇，你就为了这么个丑八怪与我为敌，我真替你死。喂，你说什么？会啊，只是修炼，走火入魔罢了，又不是治不好。这，他这是盗杀，若没有夺天地造化的宝物，恐怕也就只有仙女可以说这话了吧？你真的是。 秦宇，这是我的命劫，跟你没有关系。再者说，我们不是没有感情的吗？只不过是一个平平无奇的婚约罢了。没感情，可以培养。主要，没时间。今晚过后，楚游是不会让安家存在的。所以你今天一直觉得我没有能力接住命劫，所以犹豫。是，命劫，我也不想连累你。 气运冲天，成仙契机已现。来人，楚在。在我闭关之期，有何大事发生？回禀楚，日前龙虎宗老天师突破剑指天界，楚幽现在人在何处？是在带人前往安家，打算覆灭安家。 仙契息已现，哼，我楚家独霸天下的机会已经到来，让他立刻回来商议大事。是，剑斩天劫。呵呵，可惜了，袁青山，既然我已经出山，那成仙的机会就只有落在楚家的头上。 果然功高我主，第二，这是怎么回事？现在你还觉得我们两个大难临头各自飞了？秦宇，我明白你的意思，同生共死。不然呢？我真不知道你为什么会为了我走到这一步。既然你都决定了，别怪我没有提醒你，我是打不过楚游的，夏冬也打不过。 金宇，如果我今天能活下来，在我死之前，没人敢欺负我。那恐怕没有这个机会。哎，哦。 我父亲是这么说的，好，我这就回去。今天先饶你们一条。这不是杀他们了？<笑>我想杀谁我就杀谁，我想什么时候杀我就什么时候。 难道到底叫我？我犯你们好意，这是真的。
太好了，逃过了一劫。没那么简单，以楚幽的性格，我们已经明着跟他作对了，他是不会放过我们的。莫非刚才那个电话是什么人能让这个无法无天的世子离开呢？小个人可以。喂，爸，怎么了？你说什么？楚王出关了，大夏要变天了。看来，就算逃过了这一劫，用不了多久，楚王国依然会卷土重来。届时，龙虎宗恐怕也会被卷入。要打，那就打呗。秦羽，没有那么简单的。楚王在闭关之前就已经是大宗师圆满了，这次出关想必是冲击仙人境。现在唯一的办法就是找到沈家背后的那位隐仙，如果能得到他的支持，想必楚王也会投鼠忌器吧。不就在这儿吗？咱们都是自己人，现在没必要装腔作势了。我也希望秦羽是，但是如果他真的是，楚幽就不会那么快走了。我有一个办法可以证明。什么办法？意思我可以证明我就是隐仙，不过要先一步发。大哥，你说真的？你看我像是开玩笑的样子吗？那个秦小天师啊，您看这件事咱们能不能重长计议啊？不行，不能再拖了，已经没有时间了。不是，虽然很感谢您对小女的样貌不介意，但是这件事没有但是，今晚就要入洞房。不行。反正这我没有喝水，再说吧。多久啊？一两个月。不行，一两个月之后我命都没了。没想到你都缠成这种程度了，山上的生活这么苦啊！我们还没结婚呢，再说了，我们才第一天见面。那就明天结，感情可以慢慢培养。秦羽，你说这事之前这么正经一点啊？我有不得不做的理由。不行，反正在我们的婚前就是不行。只要恢复就行了。多大的事儿啊？我看看，我能给你查。你还会法术？对。那还是算了吧。我这是道伤，除了慢慢修复道心之外，没有其他的办法。不试试怎么知道？我已经不能等太久了。把你的手伸。你受伤了？啊，没事，就灯光哑了。嗯？什么？怎么样？啊，能治。什么？哦，就是缺一味药材。什么药材？凤凰草。啊？怎么了？你还不如不说，这种药材早就绝种了。绝种啊？我还真以为你能治好我的道伤。你要是真的能治好，与仙人无异，那楚王又算得了什么？哎，怪不得那老家伙说从来没人整过天，这难度超标了，直接卡死。你放心，我会好好恢复。至少在楚王手底下能保护好你。秦小天师，就不送了。你刚刚是不是有什么话要跟我说？大哥，我知道哪里有凤魂草，但想拿到难如登天。在哪儿？大夏藏宝库聚宝阁。聚宝阁，聚宝阁在大夏屹立了千年，
底蕴甚至比大夏这个古国还要丰厚，因为他们有无数宝物，总会有人有需要，可以驱使无数神。问题不大，只要他那有，我就有办法了。没那么简单，聚宝阁只接受同等价位的宝物交换。换？是的，这也是我为什么说难如登天的原因。聚宝阁如果想要钱，很轻易就能成为首富。我们荆州四族，就算倾家荡产也愿意替您买来。很可惜，我们底蕴不足，而且凤魂草是他们的镇阁之宝，根本就没有与之相同等的宝。为了安稳，值得。早说呀，宝物，我有的是。大哥，你去他们厨房干嘛呀？我让他们见识见识真正的宝物。什么宝物得去厨房啊？小姐，您容貌恢复了，那您为什么要骗姑爷？容貌恢复，咱修为并没有恢复。如果让楚留知道，事情就没有那么简单结束。秦宇，我现在还帮不了你，这张脸是最火之源，你再等等，等我修为恢复的那一天，我一定把自己交给你。你觉得秦女有问题？猜测而已。四大长老虽死，但不至于临阵脱逃这种原因。他明知我是大宗师之境，却毫不惧，甚至表现得极为平静，这是其二。所以我怀疑隐仙出手。疯子不可怕，可怕的是冷静的疯子。没想到还是小看了楚幽。仙？对。就是那个将几个小家族变成如今四大家族的大人。不错，看来你还是很有长进。宋惊天他们并没有回来。哦，而那些武士也全都失踪。要说杀了他们，我能做到，但要说悄无声息，我做不到。恐怕有一个人可以做得到，就是你说的那名隐仙。楚幽啊，我刚刚出关，尚需要一定的时间来巩固我的修为。那位隐仙如果真有这种能耐，那成仙之际就一定掌握在他的手中。可是，他既有这种本事，却没有飞升，说明什么？说明，他一定是有条件上的欠缺。所以在我出关之前，他可能考虑的是秦羽和袁青山，所以你要做的就是从秦羽他们的身上找到联系他的线索。
切，必要的时候可以杀，以证明我们更具有与他合作实力。好，沈清秋难道没有跟你说过聚宝阁的规矩吗？说过了。看来是老天师给你准备了一切宝物。可我记得龙虎宗没落已久，宝物都给老天师当卖了不少，你确定能用片片风微草的东西？还有什么？ 今天是聚宝阁的官宝大会，有很多也是家族族长回来，我们尽量低调一点。什么叫尽量低调点？我高调过吗？安老，这不乖乖窝在家里等死，居然还有闲情雅致来这聚宝阁里闲逛哈？怎么又是你们？我们在这有什么奇怪的？ 今天可是聚宝阁的官宝大会，我们代表宗门和家族前来参加。倒是你安澜，如今安家家徒四壁，我真的很好奇，还有什么宝物能拿出来？该不会是来卖身的吧？<笑>哎呀，说来丑臣像安小姐您这样也算是弃我可居了。哎，说不定。 还能卖谁一根好价钱呢？哎呀，你敢打我？嘴巴跟皮肤长反了是不是？那么丑，你滚！我死了站了。不是说好的低调的吗？低调没错啊，我是跟你们最讨厌别人皮肤长的。好。 安澜，想不到你居然恢复了一些功力啊！但在这聚宝阁出手，你该不会不知道有什么口风吧？他辱骂我在先，我出手师出有名，有问题吗？师出有名，人家王族长可是带着重宝前来官宝大会，是聚宝阁的贵客，那你呢？是谁在我聚宝阁闹事？ 叶执事，您来的正好，就是他们二人，在这聚宝阁中悍然出手，打伤了王族长。哦，安小姐，我记得这次官宝大会，我并没有邀请安家吧？不请自来，又敢伤我贵客？安家是不把我聚宝阁放在眼里吗？我们是来换宝的，那白痴辱骂我未婚妻，难道就不能反击吗？又是谁？他呀。 龙虎宗老天师的徒弟金羽，龙虎宗，哼，龙虎宗，那又怎么样？我聚宝阁和大家所有势力亲友合作，一个龙虎宗还没有资格在我面前叫嚣。啊哈哈哈哈，金羽，这里是聚宝阁，你有师傅的名号，可派不上什么用场啊！哈哈哈。你怎么笃定我身上？ 没有宝物，君羽，别在这丢人现眼，拿着你的破烂棍，带着你这个见不得人的老母，一块安安静静等死，不好。怎么？你连看都不看一下，就笃定我身上没有宝物？切！几年前你师父想要变卖一些宝物。 我受到邀请上山见宝，你们猜怎么着？整个宗门找不出一件价值百万的东西，在我这儿，你们连件垃圾也换不走。<笑>你就不怕错过至宝吗？被阁主责怪吗？表弟，你位之不保。至宝，凡宝之上为异宝。 异宝之上为至宝，我翻遍你整个龙虎宗，都找不到一件凡宝。你能拿出至宝？王，则别客气。哎，叶执事，我突然想到一件有趣的事儿。哦，秦羽不是说他身怀至宝吗？不如就让王族长跟他赌一局，如果他的宝物价值比王族长高，那就让王族长把宝物让他。要是没我高。 哎，那就让他们两个跪下磕头，给你道歉。他的宝物，对你如何呀？哎，好。<笑>
这个办法好，我无所谓啊，反正无论你们谁拿出来的东西，都比不上我的。要不这样，你们都拿出来，一起比吧，我还赶时间呢。 我还赶时间呢！你怎么比我还狂啊？一个被窝，睡不出两种人。说什么呢？明白我。绰绰有余，绰绰有余，狂妄之极。白痴！他们是谁？这里每一位族长的家族，都至少有百年的底蕴，他们手中的宝物，随便拿出来一样。 都能让整个大夏轰动一时，何况加在一起，那便能左右一个中等国家的兴亡。更何况还有我墨家，苍兰宗，简直不知所谓，可笑至极！说这么多废话干嘛？别有家伙呀！好，那我就让你受到心服口服。来人！ 华圣无道子的八十七神仙卷，老王，没想到你皇家还藏着这样的宝贝。这幅画参加过国际拍卖会，卖出过50亿的高价，确实是真迹。怎么样，胖小子，这幅画足够碾压你那所谓的宝物了吧？就是，樊爸爸。 差远了，还有吗？该不会就你们这一点点小小的存货吧？狂妄！这难道是？没错，这就是我们李家的传家宝——商清泉尊，价值不够，什么破烂凡物！ 你们能哪里的？他可是价值！垃圾！你不好意思啊，我不是针对你，我说的是在座的各位，都是垃圾。混账！你敢侮辱众人！被告，把我族宝物搬上来！还有我的，把人家的也拿过来。没这么大呀！一切尽在掌握中。 别说我欺负你，你们的呢？他到底想干什么？难不成他真的身怀至宝？绝不可能！叶执事也说了，龙虎宗已经没有宝物，他的眼光不会有错。而且秦羽刚下山一天，能从哪儿弄来至宝？对，他一定在诈我！哈哈哈哈。 想空手套白狼，你还嫩着点儿。哎，不拿是认输了吧？这可是五星珠，我这可真舍得呀！秦羽，五星珠以为至宝，无论你是否拥有至宝，这一次我已经赢定了。 更何况，柳潇潇，来人！师傅说要让你拿它来交换，为什么？这难道是？没错，这就是星陨神铁。这什么？厉害！ 能够铸成传说中神兵的至宝，无坚不摧，任何东西都没有办法破坏它。苍兰宗主居然舍得让你把这个拿来交换，它的确是块至宝，只可惜大夏已千年无限，所以没人能让它变成一件神兵。对凡人来说更是毫无用处，无非就是硬了点儿。所以我们苍兰宗希望能用它换取一些更有价值的宝。单单这块神铁就已经赢过现场所有宝物。 我聚宝阁可以以二换一，与你交换这块云铁。
话说这秦羽，这块云蝶是个至宝，不如说它是半个仙器。这里所有的宝物都比不过它，我待会替你看看你先走，我救救你。别急啊，我的宝还没亮呢。平生性命难不成你还拿出更高级别的东西？秦羽，该你了，你的宝物呢？<笑>莫少。 就是什么气息？我的宝物是斩仙飞刀。斩仙飞刀？哎，你这老不死的，我一直怀疑你有见不得人的癖好。你懂个屁呀！凡是以重物气息的食物，都会带有一丝丝仙气，短时间内成为仙浆玉液，对提升真气。 大有好处，哈哈哈哈哈！你这么说，我觉得更和谐。丹药可以，刀似乎也是可以的。千羽，这就是你说的仙器？也只是。 他好像是在耍你啊，秦羽，不管你背后站的是谁，敢当众戏耍我，你可知道后果？我没耍你啊，这有仙器，还真是，这世上根本就没有这个品级的宝物。喏，这不是有了吗？秦羽，你下次就记住这能天告诉我一下，你这样让我真的很迷茫。 大哥，你待会儿是不是该打架？来人，给我把这小子腿上打折，我要让人知道，在聚宝阁闹事的下场是什么。慢着，还有什么遗言吗？这神体无坚不摧是？那当然。你说的。 啊，好了！要干什么？混账！殿下，我说过，想要斗秦羽，先够这关。安澜，别以为你修为恢复了有什么了不起，这可是聚宝阁。聚宝阁的阁主虽然修为不如楚王，但要杀掉你这个废物是绰绰有余的。那可有点难度了。我说了，只要我活着。 谁都别想动，确定要跟聚宝阁为敌。秦羽可谓我与天下为敌，我又何惧你这破聚宝阁？好，你速去禀告阁主，只要阁主发话，今日我便随阁主踏平安家。是。安澜，你为我做的，我虽然很感动，但你们仔细看看这个。 这怎么可能？这签名跟豆腐一样！是真的，是真的。
这场造化，你们可择机而入。老天师啊，老天师，你可真能给我出难题。如今楚王已经出关，若是再没有入场券，恐怕我聚宝阁就要被楚王府。阁主，大事不好了！什么事慌慌张张的？属下仓促，但是叶执事说必须把这件事马上告诉你。说，楼下来了个安家的人，还有个叫秦宇的，他们在会场闹事，他们武艺高强，可能需要您亲自出手。废物，敢在我聚宝阁闹事！等等，你说他叫什么？安澜，秦宇。原来是他们。老天师，原来您早就安排好了吗？秦宇，这把仙器哪来的？你家厨房顺的。啊！我家居然藏着一把仙器。仙器，世间宝物从没有这个评级，这顶多算个至宝。并且这所谓的斩仙飞刀，有谁见过吗？所以这场是你输了。根据赌约，留下这把斩仙飞刀，滚吧！我聚宝阁大度，放你们一条生路。你这思路可是清晰的。叶执事，没必要把我们当傻子。你想要神铁，无非就是想等待机会做成一把神兵，待价而沽。而这把斩仙飞刀比所有的宝器都很值钱，这宝物我们还不少换。换？凤魂草比它珍贵多了。秦宇，我欠你的太多了。你想换凤魂草？哼，一把破菜刀不过用来砍瓜切菜而已。凤魂草是聚宝阁的镇阁之宝，你凭什么换？各位，你们带着家族至宝前来，为的就是换聚宝阁的宝物。如今这小子想用一把破菜刀赌赢你们的宝物，你们觉得可能吗？不可能！这怎么可能呢？不就是一把锋利一点的菜刀吗？还什么仙器？大言不惭！啊，对，我看他定是用了什么妖法，制造假象。这你都看得出来，要不要用你的脑袋试试啊？叶执事，他威胁我。要么放下这把刀，离开这里。我想阁主已经前来，待会儿你们可能连命都保不住。看来聚宝阁是想要勉强。一句话，走。既然他们用想的，那我们就只好入乡随俗了。走。安澜，那就让我看看你的本事到底恢复了几成。你认我的话呀！宗师境，还得感谢姐姐您的走火入魔，让我成为圣女，享受宗门所有的待遇，功力才能突飞猛进啊！不过是大一点的蝼蚁，那加上我呢？没想到叶诗诗竟然已经达到宗师境巅峰了。若没点实力，聚宝阁家大业大，岂能存到现在？快走快走，小心神仙打架，凡人遭殃啊！如果是一年前的你，或许我会忌惮三分，现在的你还不够资格挑战我聚宝阁，更何况还有圣女当场，等到阁主一到，你的下场会更凄惨。够，试试不就知道了。看我干嘛？继续啊！你是不是还留有后手啊？没。那还有这嗑瓜子儿？哎，就凭他们实力，不需要我动用修为，我的脚趾头都可以碾死。秦宇，你知不知道宗师是什么概念？就连安澜最巅峰时期，也不过是宗师后期，一个躲在女人背后的废物。你拽什么拽啊？
那就让我领教领教秦小天师的威风。好啊，那你可就看好了。秦宇，你转饭。叶良辰，你是嫌自己的命太长了？叶阁主，原来刚才是叶阁主出手，吓死我了！阁主，您来了，属下并未做任何越矩之事，是指安澜和秦宇仗着自己有几分修为，竟想强抢我聚宝阁正阁之宝。哦，是吗？胡说八道！我们那展心知道跟你换凤魂草本就是你们赚，现在在这里倒打一耙，还要抢夺我们的宝。叶阁主，我可以证明叶执事所言属实。我也能证明。我们也能证明。我们也能证明。你就是秦宇。是啊，我用这个换凤魂草，换吧。竟然有一缕仙气。看来确实是老天师的手笔，我明白了。金先生，您说笑了，还得是叶阁主慧眼如炬。区区凤魂草，我送你又如何？现在我这聚宝阁，你要什么，我便送什么，你只管拿走便是。真的假的？千真万确。阁主，您忘了，龙虎宗除了老天师有些实力，就是一个三流都不如的破落宗门，明哲实暗。你是在质疑我吗？要不这个阁主，你来当好了。属下不敢。那还不赶紧滚去把凤凰草拿来！耽误了秦先生的事儿，你信不信我现在就摘了你的脑袋？是。秦先生，早就听闻老天师有一高徒，名叫秦宇，气宇轩昂，人中龙凤。今日一见，果然名不虚传。哦，这老头子你还认识啊？算是我欠了老天师一个大人情。不对，拿到凤凰草不就说明……我不管，反正这人会是就是不行，只要恢复就行。如果是他的话，好像也不是不可以。嗯、放心，他们走不了。嫌弃我？等到楚王一统大夏，一定要让他把苍兰宗赏给我。到时候看老子怎么发了。秦先生，凤凰草就在里面。行。这凤凰草，我楚王府要了。楚幽。见过世子，见过世子。通报及时，进宫。是司马师，怎敢谈口？叶阁主，这凤魂草我要了，你觉得如何呢？楚世子，凡事讲究个先来后到，对吧？我聚宝阁向来以规矩立格，坏了规矩可是大忌。在我这可没有什么规矩可言，叶阁主，不妨听听我的条件。您说，用我爹的一次出手，换着凤魂草。哼，要么向聚宝阁之外动手，要向聚宝阁出手。世子，您这是在威胁我？是啊，我就是在威胁你啊。叶阁主，位置站得不对，可是很危险。阁主，别犯糊涂，楚王已经出关，我们不是对手。来人！世子，您别忘了。这里是我聚宝阁的地界，规矩还是我聚宝阁说了算。看来聚宝阁是打定主意
和我作对了。世子说的哪儿的话，倘若我连贵宾都保不住，那以后谁还敢来我聚宝阁参加官保大会呢？就为了两个借势的废物，你可知道，无论是龙虎宗还是安家，我楚王府灭掉他们都是父神的事儿。楚王殿下的神威，在下自然清楚。但我叶晚舟要的不是成为你楚王府的附庸，所以我更相信老天师。倘若世子再相逼，晚舟不自己拼尽全力，也全去宝阁清白。走走走！世子，我们或许挡不住楚王府，但如此行事，恐怕会对楚王府的名声也会大损吧。世子，这凤魂草只是制法，这斩仙飞刀可是仙器。仙器，不如凤魂草让给他，我们只能斩仙飞刀。既然今日你聚宝阁这么强硬，那就按少龙说的，这是我今日给你们最后的机会。不用，凤魂草可以给你，但斩仙飞刀不行。哦，功力没恢复多少，这胆子倒是大了很多。不行，你刚说想要这个？秦宇，这斩仙飞刀比凤魂草珍贵的多。楚王得到了这把斩仙飞刀，能与人虎添翼，别犯糊涂。秦先生，没事，保护你是聚宝阁的责任，您不需要让步。这就是个垃圾，哪有凤凰草之乱呢？大家命都是命，何计生死？你想要，我送你啊。没想到秦先生如此大意。我为刚才的无礼道歉。你是为了宽慰我才这么说的吧？我在里面反而就不坦诚。金月，谢谢，你真是个好。不愧是老天师的高徒，我的宝没有压错。姑且算什么？你愿意把斩仙飞刀给我？难道有诈？我这人呢，一向都好说话，只要你们好声好气的跟我讲，都好办。来，拿好它，拿，怕什么？一把破菜刀能省这么多事，赚麻了。石子，你看，哎，真是便宜你们了。既然拿了东西，就不要再欺负聚宝阁了，那凤魂草我就拿走了。秦先生，我欠您一个人情。什么人情不人情的，都是朋友。对，朋友。没什么事儿，我们就先走了。让他们走。多谢主席。嘿，信世子，就这么放他们走了？今日聚宝阁过于强硬，我们不宜与他们大动干戈。这把仙器是我们能联系到隐仙的唯一线索，等我们联系到隐仙之后，什么龙宗，什么安家，覆灭只是顺手的事。走吧。我不会再说一些什么不值得的话，但是秦宇，你给我的太多了，这辈子我会一一还上。不用在乎，只是一把普通的菜刀。好好好，普通菜刀。吃了它，我没治病，让你重回苍兰宗圣女的名头。从今往后，我只有一个身份，那就是你的妻子。快把吃了。嗯。斩仙飞刀。是的，父亲。
就连苍兰宗的星陨神石都能一分为二。您有了这宝物在手，岂不是独步天下，再没人是你的对手？我们楚家的时代要来了。确定？这是什么情况？左右啊，左右！你们大张旗鼓跑到聚宝阁，结果就拿回来这么一把破菜刀，你脑子坏了吗？啊！是啊，父亲，刚刚他明明……是那位云仙的手笔，在我堂下，身怀仙气的只有我跟他两个人。你打眼也正常。混蛋！多谢。齐云，好一招偷梁换柱，你真该死！只要能感受到那股仙气的来源，就能找到那位隐仙。左右，你也算立功了。秦军如今已没什么用了，现在就亲自出手去杀了他。好了，感觉怎么样？好像恢复了，而且还精进了不少。没想到你还有这种本事，秦宇，你还有什么是我不知道的？那多了去了。吹牛。喂。嗯。秦宇。怎么了？想不想看看你的老婆呀？想得美，在玩变脸呢。秦宇，希望你不会让我后悔。秦宇，这凤凰草有没有？我好热，好热。这怎么可能？这凤凰草不是已经被消化了？而且也没有这功能。别说话，抱我。你要是敢不娶，我就杀了。大夏长公主云良玉携大夏复活战神恳请楚王返回。哦，长公主是想要拦我？是。拦不住的。拦不住也得拦。三名大宗师都不是您意合之地，敢问楚王如今是什么境界？半步仙者。原来如此，凡人再怎么挣扎，又如何能与仙斗呢？既然如此，为何拦道？楚王何必明知故问？您若成仙，大夏更名，老天师是我大夏和云家最后的希望，我们天生就是对立。天师，很好。看来你跟聚宝阁那些顶尖势力都已经选择好。那好，我权且留你一条性命，回去告诉所有人，明天我就在这里等着他的到来，既分胜负。
也决生死。我要让我知道，在我大夏只会有一个至高，顺我者昌，逆我者亡。赵公主，楚王他这是……如果他强势诛灭我等，只会激起更大的反抗。我们所有人把希望放在老天师的身上，那只需要杀了老天师，就再不会有人敢忤逆楚家，既杀人又诛心。老天师，造化我接下了，但变数什么时候才会来？小童，在这儿干什么？老爷，刚才小姐在里边叫的好惨，姑爷不会再欺负小姐吧？不是，小童啊，准备准备，明天举办婚礼吧。啊？啊什么啊？还不快去！这要是旧社会，高低让你当个陪嫁丫头。是。这行个房事，怎么还动上修为了？哎，年轻人啊，真是精力旺盛啊！臭小子！手脚还挺麻利，嗯，有老头子的三分风范。你们都过来。你们几个准备准备，跟我下山。老天师怎么突然要下山？带你们去看看秦羽是怎么飞升的。说心里话呀，我也挺好奇，如果这小子使出全力，那会是什么样的光景。叶良辰在。明天和我去参加秦先生的婚礼。是，阁主，我们需要准备什么样的礼物？聚宝阁就是我的礼物。真羡慕你啊，兰兰。喂，爸，我朋友结婚了，打点钱给我。一百万够不够？一百万？你打发叫花子呢？那有多少啊？结个婚而已，能要多少钱啊？也没多少，也就我们沈氏集团全部股份吧。放你的狗屁呢，拿老子开涮呢？先帮老子结婚吗？又去哪儿喝上头了？女孩子嫁的，你这样什么时候能嫁出去？马上给老子滚回来。我大哥要结婚了。一个沈家够吗？啊，会不会太磕碜了？这么大的事儿，为什么现在才跟我说？我去找他们仨开个会，不能只让老子一个人怂。都结婚了，还戴着面具干嘛？戴久了习惯了，我想以后你不在的时候我都带着他，我只给你一个人看。哎，安如山，要不这婚礼你就别办了吧。啊，就来这么几个人，冷冷清清，凄凄惨惨，你不尴尬我都尴尬。请帖我们已经发，至于来不来，我们都会把这场婚礼办了。哎呦，广发请帖啊，结果就来了这么点人呢。哎，你这婚礼有个安算的。安澜啊安澜，如果当初你嫁的人是世子，那今天估计是高朋满座，万族朝宗的话。可惜啊，你偏偏选择了这个破落宗门，再加上你这个破落家族，你们俩还真是绝配呢。婚礼只不过是一场形式罢了，只要有秦羽在，天地为证，也不需要多热烈。倒是很会自我安慰呀、啊，不过你这婚礼注定是办不成了。莫笑容，莫家欺人太甚。欺你又如何呀、啊？
还有喝！莫少爷，我记得没有给你发钱，你不请自来已不合规矩，现在又在这捣乱，你以为我真不敢杀了你啊？我知道，你杀我呀，是不费什么事啊？我救你们呀，还是神开！还有，滚！楚王今天我真离战场。 楚王跟万老伴儿，还有亲手灭了这安家和龙祖宗，今天这场婚礼就是他们最后的晚餐了。来，小子，趁你现在命还在，赶紧给我舔舔鞋，说不定我会给楚王求情。龙女全尸，找死！楚王府是吧？今天以后，我将其覆灭。我没听错吧？ 你要覆灭楚王府？有问题吗？哼，这人是行，那不敢出山的尸骨袁青山。忘了告诉你，今天这场婚礼的安保工作，我楚王府替你们包了。这一次谁敢来？ 就是公然站在楚王的死敌之位，我倒要看看你们有几分能量，能够支撑自己说出覆灭楚王府这种倒反天罡的话。谁敢动我们小姐家试试？沈清秋携四大家族族印前来庆祝秦先生与安小姐新婚。 又是你，是我。四大家族的人到齐了。好，很好。你们是确定做好选择了吗？什么选择？从一开始，我们四大家族就只有大哥一个选项。大哥，我们没来迟吧？时间刚刚好，不错。叫大哥。大哥。沈清秋，你知不知道这场婚礼上发生什么事？哦。 愿闻其详。昨日，楚王出手，一招便击败三大护国战神。陛下龙族想战术，约在今日分出高下胜负。为的就是得到你背后那位隐仙的支持。一招击败护国战神，还是三个？很强吗？护国战神每一个都是大宗师元脉，在大夏的势力很强。楚王现在的实力恐怕已经超出我们的认知。没错。 你觉得现在这种情况，你们所仰仗的隐仙还会支持元青山那个老东西吗？并且，楚王在击败三大护国战神之后，大夏的各大顶级势力估计已经做出了选择。荆州四族确实有点麻烦，不过距离顶级势力还有那么段距离，所以今天这个局啊，他们估计没资格参加。沈清秋，你还要选择支持你的大哥吗？ 我什么时候说我是来支持大哥的了？唉，毕竟实力相差太大，就算四大家族联合起来，面对楚王府的顶级副手势力，也如螳臂挡车，更何况是楚王本人。今天你们必死无疑！哎，你还算识相啊！你今天做的事儿啊，我们既往不咎。你好像理解错我的意思了。 我记得我刚开始进来时说的是沈清秋携四大家族族印前来庆祝秦先生与安小姐新婚。如果大哥愿意接印，从今往后我荆州四族便是大哥附庸；如必实旨，说实话，这我真没想到。请大哥接印。是。哎，要我哥，小家族重臣，还真是没什么眼力见儿。估计也就只有你们这种蠢货才会选择继续支持秦羽吧。
聚宝阁携众宝前来恭贺秦先生新婚。聚宝阁，大夏长公主云良玉，庆贺秦先生新婚。上金财团商巧儿恭贺秦先生新婚。他们怎么会来参加我们安家婚礼？不知道啊，老爷。这么正常，不像是我们配享。 这三个人可是楚王府之下的顶尖势力，云良玉长公主都来了，恭喜秦先生和安小姐喜结连理。见过秦小天师。大夏长公主、聚宝阁阁主、圣金集团的千金都来参加安家的婚礼了，我不会是没睡醒吧？这个，哎，你干什么？你会疼啊？这不是多梦啊。你闭嘴吧，你就不能掐你自己吗？ 我别疼啊！你邀请的，这里面我只认识叶晚舟，其他人我见都没见过。秦先生，您就只给叶晚舟发了请帖，可没给咱们发，您不会怪我们不请自来吧？这是秦先生的婚礼，收起您的下作的姿态。秦先生是老天师交代我们前来参加婚礼。原来如此。现在你还有什么好说的？没听见吗？ 人家是看在老天师的面子上来参加个婚礼而已，礼都没带呢，还得意上，一群没见过世面的蠢货。梁晨，去把我们的礼物呈上。这是聚宝阁准备的礼物清单。 这让我选礼物吗？这个清单上都是礼物，还包括我聚宝阁的八大至宝。叶小姐，你不是在开玩笑吧？这礼单上估计是你们聚宝阁九成的礼物了。这跟把聚宝阁亲手奉上有什么区别？对呀，没有区别。从今天起。 我聚宝阁就是龙虎宗附属势力，以后秦先生和安小姐有什么需要，我聚宝阁一定全力奉上。我去，聚宝阁这是下血本了。我们圣金财团没有这么多宝物，但论资产可不输于人。我今天来带的是圣金财团51%的股份，送与安小姐。我去。 他们这是疯了！51%之一，千羽，你跟他们什么关系啊？没关系啊，一点股份，至于？世界第一财团圣金财团，你不知道？就算没有武者，也能找到普通武者的命脉。哎呀，他们只要拿出51%的股份，这好几个国家都会征战不休。51%，我们安家哪受得起啊？我代表国主，取国师之位于秦先生。 可为秦先生与全国各地立项圣万民香火，向太庙之礼。不，稳住！不行，我稳不住了，这不可见的富贵怎么会落到我们安家头上？我想不明白，想不明白。将死之人，也必拜庙。 见过世子，世子，你终于来了，你娘再不来，这大夏的天都要崩了。你们这些废物，就将他这么一个毛头小子捧成宝了？就袁青山那个老废物，也配跟我父亲争夺成亲之机？处世子，老天师恐怕没想的那么简单。愚蠢！老天师让秦羽下山，为的。 争夺机缘，只可惜啊，那秦羽犯了蠢，将这机会拱手相让啊！什么时候？哎呀，这说起来，我还真要感谢你，要不是因为那把斩仙飞刀，我怎么能这么快就联系到沈家背后那位隐仙的线索？隐仙。
难道尹仙真的存在？当然，而且他的境界与我父亲相差无几啊！那只一把普通菜刀，你们该不会现在还不知道吧？<笑>可笑，大兵飞刀上的那缕仙气，是尹仙留给你的暗号，也是他给你的一个机遇。只可惜啊，他万万都没想到，你小子会这么白痴，将这刀轻而易举的送到了我的手上啊！ 秦先生，斩仙飞刀不是老天师给您的吗？还有那缕仙气，难道是天师的？哼，袁青山那个老头子，他就是个神棍，也配拥有仙气？你们都被他骗了。秦宇，你应该庆幸，你能活到现在，是我对你的一个恩赐。留着你。 无非不过就是为了引出那位隐仙的剑。大哥，要不等会儿，我想听他讲讲故事。秦宇，是时候该紧张起来了。如果真如楚游说的那样的话，那事情就有些严峻了。不是你也信他？这事情都联系起来了呀。前天沈清秋进入我们家以后，我们家就莫名其妙多入了仙气。可我确定，我从来都没有见过这个仙气啊。 不是，那把子，没错，那便是尹天留给你的机会。只可惜，被这小子当成了一把普通的破菜刀。秦宇，我之前还一直觉得你会是一个不错的贵人，可惜你有真没武。<笑>沈清秀，都这个时候了，难道你还要跟着你所谓的大哥吗？啊，哥，为什么不敢？ 死掉子嘴硬！够了！这场闹剧，该你的作用已经发挥完了。老王，等等，你讲完了？有什么遗言要讲吗？我大发慈悲，让你把它说出来。其实那把菜刀仙气是我的，哈，不好意思啊，让你误会。 我能证明，我亲眼所见。笑话，你该不会说自己就是隐仙吧？一个走了狗屎运被隐仙照的废物，人家还要帮助他这么时候。秦宇，这龙骨宗一直以来就是这个三流门派，也就是有了老天师才稍微有了些地位，就那么丁点的资源。 难不成还能养出个仙人来？我好养啊！刚刚世子已经说了，隐仙的实力和楚王相差无几。假如真有这种实力，你还需要对我们这些喽啰虚以为宜吗？你倒对你自己定位很明确嘛？不过，你有一点是错，楚王是个楚王，那跟我相差。狂他妈家人！ 你知不知道仙人是什么等级？简直是大放厥词！这小子是想要小完蛋？哼！那我倒要看看，你有没有这个本事。想碰秦宇？ 先杀了我！你行不行？其实我能打。我不行，放心，只要有我活着，他就碰不来。好，好，好，你打吧，我压阵。金，没想到你的功力居然恢复，不过很可惜，你还是一个丑八怪。<笑>金宇，我真心为你不值。 堂堂龙虎宗大弟子，却要和这个丑女人一起共赴黄泉，你现在为当初的决定后悔吗？当初大家都以为这个秦宇下山以后能够一飞冲天，谁知道，哎，时也命也呀。都说这安家女是祸水，曾经是红颜祸水，这没想到毁了容，还成了个灾星。 秦宇啊，秦宇，给机会你做我苍兰宗女婿，你不做，非要跟这个扫把星纠缠不清，
那无论你有什么下场，都是你咎由自取了。哦，我什么下场？说来听听。当然是碎尸万段了。我得不到的，那就亲手毁咎。我都说了别逞强，我来就行。你不是他们的对手，两名宗师境，楚幽更是宗师巅峰。你看他那瘦了吧唧的样子，我出一根手指头都嫌细。回来吧，天下第一美人，回来了。原来如此，怪不得大哥对你如此死心塌地。唉，我差点没机会。你看我行吗？啊！你行什么？滚！好嘞，女儿，你可把我骗得好惨呐！不愧是大夏第一美女，果然名不虚传。难道她之前都是伪装的？老天师果然神机妙算。不可能，绝对不可能！我记得那时我已经把你的脸……安澜，你回来了，你真的回来了！滚！安澜，只要你愿意跟我走，我可以饶了安家人所有的性命，我只许他的死。以你现在的容貌和实力，配得上我。你应该知道，我和秦羽是龙蛇之别，你没有必要因为一个废物和白痴而浪费掉自己的性命。我生是秦羽的人，死是秦羽的鬼，我这辈子已经许给秦羽。我们安家从来不惧一死。对，那就死，都给我死！去死！跟个蛤蟆似的卵子，真拿我没脾气了？看明白了吧？打他们就跟打狗似的。那我。敢对我的大徒弟出手，我龙虎宗没人了吗？哎，二舅，是老天师来了，拜见老天师。拜见老天师，老天师神功无双。原来如此，还好有老天师出手，多谢老天师。你这老死鬼，难得中了一次，别拆穿。哎，我真服气了，你好歹也是知足人了。男人至死是少年吧？楚王府在本仙师下山的这一刻，便是我大夏改天换日之时。不愧是老天师，果然霸气无双。仙风道骨，老天师果然有仙人之姿啊！啊，只怪我生得太晚。否则或许会和老天师成为一对无忧道侣。怎么，难道不行？不愧是长公主，眼光异于常人啊。废物东西，父子两个一点用都没有。袁青山，你还真敢出山啊？有何不敢？应该很清楚，你只要来了就别想回去了。生亦何欢，死又何惧？就凭你，还不配取老夫的性命。仙人之下，我无敌；仙人之上，一换一。老天师太霸道了，真是位让人神魂颠倒的老男人啊！吹吧，这冯满天的牛皮，迟早遭雨劈。哼，袁青山，你好大的口气！哇，好牛啊！是啊，
跟这种家不敢相比，老天失算什么东西？哎，你磕什么东西啊？那是摆盘，是看的，不是吃的。一群土包子！见过主。御空而行，一举一动都有天象伴随。千羽，楚王恐怕已经进入半仙之境。没事，还行吧。我师父，天下无敌。也对，有老天师在，肯定能扛得住。不行。多谢夫君。这老东西的实力好像又精进了一步，我打不过他。哼，一个老废物而已。云景山，你刚才说什么？你说这天下无人能取你性命？哈哈哈哈哈！王，今天倒想试试。什么？师傅，你说楚王就是垃圾啊？利用你一根手指头就可以捏死他十个，哈哈！不愧是我的师傅，厉害！什么？你说楚王就是个垃圾？其实我不是这样。说得好，楚王，老天师剑斩天劫，乃无双神威，而您也是一方豪雄。为何不一起造福大象？哼，一山不容二虎，一潭难居双龙。在座的各位都是凡夫俗子，你们二位若是交手，恐怕会伤及无辜。哈哈哈！剑斩天劫，你们还信呢？连我父亲都无法做到的事情，就凭他一个老废物也配做得到？至于死，在你们选择参加这场没有意义的婚礼之前，就应该想到这样的下场。哼，你们真是太把自己当回事儿。我师父一旦使出全力，就天塌地陷，倒转山河。劝你们识相点儿，赶紧爬。难道有机会看到老天师出手了吗？没事儿，师傅，我就看不上这些渣子在您面前装腔作势，不是要打吗？啊！我师傅就在这儿，不敢上，装什么？没事儿，我给你出针，再出一次。哼，秦宇是吧？你以为你今天还有命活吗？想伤我徒儿，就凭你还不够格！今天老夫就要信手斩龙，先杀了你！这就是老天师的威力吗？我果然没有看错人。那家伙阴险。没想到，老天师也已经进入半仙之境了。哼，居然能挡住我三成功力，不错。本王看看你的极限在哪儿。说好的助我压阵，忍呢？二兄，师傅看您呢。师傅，别担心我啊。使出全力！哎，拳脚无眼，大家都疼点病。顶你！该担心的人应该是我。天！哎，各位，都听我大哥的，往外边靠靠啊！为了避免伤及无辜，到时候可别怪本小姐没提醒，丢了命我们可不赔。再出去点。金宇，我怎么感觉这个气氛有点不对啊？有什么不对？来，这个苹果。啊！师傅，快发功啊！装模作样，哗众取宠，你有取死之道。
还有谁？冷晨，我没看错吧？这我也看到了阁主，老天是不是一招击败了？怎么可能？<笑>老废物不是我父亲一合之地？什么狗屁见识！不过就是招摇撞骗之徒罢了。秦宇，情况好像有点严峻。没事，坐。师傅，别装死了，快起来，大家都看着呢，不然太危险。二师兄，师傅好像真的是受了重伤了。不应该啊，他不是仙人之下他无敌，仙人之上医患医不，好像这楚王也没有受伤。白痴，你不会到现在还以为？ 你那个师傅天下无敌吧？真是愚蠢透顶！哦，这剑斩天劫也不过如此吧？剑斩天劫，哈哈，恐怕是另有其人吧？哦，你知道？大家可知道这是什么？斩仙飞刀乃是隐仙宝物。什么？ 已经从中得到了隐仙的气息，将与隐仙在此探讨飞升之道。至于元青山，只是龙虎宗的一个神棍，你们都被他骗了。现在本王再给你们最后一次机会，臣服于本王，否则死！楚王神功无敌，武阵寰宇。 千秋万代，一统江山！我启禀父亲，即将登仙。起来吧。聚宝阁、圣金财团、长公主，还有四大家族，这难道就是你们的最后选择吗？我燕婉周虽不敌楚王，但是一言既出，驷马难追。今日既然已经到了这个份上，那我也便只能孤注一掷了。 本小姐也不屑做白眼狼，我虽是商女，但也不做叛国之人。要杀要剐，悉听尊便。大夏若亡，我云良玉独活有何意义？今天能与天师共死，或许下辈子也有机会一起投胎做对鸳鸯。安澜，龙虎宗即将成为江辰之主，你还要执迷不悟吗？生也好，死也罢。 秦羽永远是我唯一的选择。好，好，既然这样，我就送你们下去，再续前缘吧。秦羽，还好我当初没相信你，否则我现在肠子都该悔青了吧。<笑>恐怕要让你失望。行了，既然如此，那。 先杀了袁景山，然后一个个送你们上路。徒儿救我！哈哈哈哈哈！都看到了吗？啊！臭死狗，这就是女人期待的人，简直是！ 丢人现眼！哎，真是有什么样的师傅就有什么样的徒弟，两个不知死活的废物。废物！哎，老夫能教出个隐仙，你们呢？什么东西？说什么？我也不装了，我摊牌。 我的徒弟秦羽就是你们所有人要找的，隐仙。啊！剑斩天劫的，也是。真的吗？秦羽，那为什么刚刚你不动手？不是我不动手，是你每次非要拦着我。 还有这老头，每次都喜欢耍帅。这不是真的，这不是真的。
当然不是真的。袁青山，你脑子是被打坏了是吧？这斩仙飞刀上的是仙气，我父亲修炼四十余载才勉强触碰到仙人之境，而他秦羽不过一个二十岁的毛头小子。你也信？山不在高，有仙则灵。年龄对我徒儿的天纵奇才来说都不是问题。闹剧该结束了，耐心已经消磨殆尽，死！在人聊天的时候，很失望的。这怎么可能呢？怎么可能呢？我还有更狠的，让我看看。睡魔爪了，大哥。这不可能。我。这不可能。有点。既然今天已经解封了，那我就大发慈悲的让你们开开眼。等等。你等等。真是那隐仙？我从未否认过。那一开始你为何不说？我说过了，你们有不信的。爹他没说过呀，这谁敢信呢？快点开门，你出过手啊！这就要从你身上找原因了，为什么不配我出手？喂，怎么猖狂啊？就算你是那隐仙又能如何？秀未干的毛贼，我楚元霸修道四十余年，难道会比你差？今日既然对立，世上能够成仙的就只有一人，那就是我。来，今天就让我们决一雌雄。你之所以修行成半仙，是因为你的水平就到此为止。我是半仙，是指天地之间只有半仙。看好了。你要干什么？你这是怎么做到的？想学，我教你。原来那天那副奇景是秦羽做出的。可是为什么？秦羽当时仙劫已渡，但凡劫未渡，不可飞升。他这次下来，就是为了渡凡劫。而在渡劫过程中，他若不明修为伤人，便会引动天劫。原来如此。可这天罚的杀戮，你罪孽大小也。大哥狠起来，连天都敢骗。老天师，秦羽的凡劫是否跟我有关？你是天命圣女，身死成仙唯一机缘，以破身之时，便会让渡到秦羽的身上。你给了？他非要。他要你就给我，他是我老公，我劝你不要对他有任何想法。
我输了。秦宇，你现在已经动用修为，岂不是反其道而行？我感觉我需要做法，或许这就是反其的意义。秦宇，你现在已经动用修为，岂不是反其道而行？我女皇心，你如千千万，我也安心。你如千千万，朕怎么会这样？这才是成仙之道，不可能啊！东西，你算出什么来了？你还真就是斩尘缘断凡心。哎呀，少废话，赶紧说！秦宇，必须杀了所有跟他有关的人，才能正道飞仙，也包括我们呢。 能享用大哥也就算了，还要死在大哥手里。这就是升仙之道。我们一直都在走向死亡。你，快，快！我不想死！我不要死！ 原以为是造化，没想到却是死路一条。秦，你以为你赢了吗？我大不了一死，但是你却要亲手杀了陪你走到现在来的所有人，你才是输家。 秦宇，幼儿，我在下面等着大人。幼儿，幼儿，秦宇，动手吧。嗨，没什么大不了的，基本上跟大哥有关系的不都在这儿了吗？我先来吧。 早死早超生。好啊，我有几个问题问你们，你们只要回答让我满意，就上诉。你们到底有没有办法？没有办法，就想让我飞升。 你可知道与天斗的后果？是不是？是不是？